感觉都是我的托儿啊。来了啊！大家好，我叫辛博。小时候我就在农村生活，你说农村的医疗条件不是特别好，我爸妈就属于那种小病自己看，大病互相看，新型家庭合作医疗。从小我身体不是特别好，经常吃药，但就没吃过那种 OTC 的。我爸指着 OTC 的标志给我讲过，儿子你记着啊，这个牌子的药啊，没劲儿。就是我能得什么病，主要取决于他们听说过什么病。在我理解，这就是听诊。小学的时候发现我后腰有块骨头特别明显，我爸给我的诊断是腰椎间盘突出。科普一下，这个病的发病期是19岁到50岁之间，那年我7岁。每天都给我按，朝我的突出部猛攻。有朋友问你爸就这么胡来，你妈也不管，我爸负责按，我妈负责按着我。我甚至在想，小的时候走丢了，警察问我爸：“哎，你儿子有什么特别明显的体貌特征吗？”要不说你们当不了我爸。我爸都得说腰上有我的指纹，能解锁我儿子。后来11、12岁。我就开始长喉结，有点害怕，这能按死我吧？天天夹着嗓子说话，转移了，颈椎间盘也突出了。还有一次就是高中打篮球，被队友踩在了我的脚趾上，淤血一直不好。我妈的诊断是灰指甲。当时我爸已经外出打工了，但是通过电话的方式远程参与了我的会诊。2位专家的意见高度一致，确诊真菌感染，就开始了我长达18年的漫漫指甲路。听说那个5%盐酸阿莫罗芬有效果，吃了半个月让我停掉了。说儿子，我发现这个好像是个外用药。怪不得口腔都不溃疡了呢。我们东北有个菜叫小鸡儿炖蘑菇，我们家经常做。鸡肉可以不吃，那个鸡爪子得留给我。那个指甲我最好吞掉。说是吃啥补啥，以形补形，但不让我吃蘑菇，说那都是真菌。按照这个说法，我特别心疼云南人民，那就是全球灰指甲发病率的高地。我只听说过见手青，不知道有没有见脚灰。昆明就是满城尽带灰指甲。这么多年，我心里一直有疑问，就我虽然得了灰指甲，但我始终都没有传染俩。我妈给我的解释是，起码咱们控制住了。直到去年去捏脚，技师大哥看了一眼我的脚趾，说：“老弟啊，你这是湿疹，你回去买一管莫匹罗星。”我买了一管姜信姜仪，因为上面写着 OTC。这能有劲儿吗？抱着试试看的心态抹了半个月就好了，我感觉我的指甲都想给我托梦。18年了。当然，我爸妈也不是意见经常一致。北方冬天经常流感肆虐，本来一家人整整齐齐吃着晚饭，我好死不死打了个喷嚏。你知道，在我们家，如果我突然打了个喷嚏，
那一定没有人想我，但一定有人想治我。我爸说是甲流，我妈说哎乙流。两个人争执不下，最终决定为了我2种药我各吃一半。这2个药的核心，一个叫阿比多尔，一个叫奥司他韦，都有一定的副作用。阿比多尔胃胀气，奥司他韦拉肚子。我奉劝各位啊，不要在胃胀气的时候拉肚子。我就像一台装了氮气的跑车。我爸决定送我去医院，因为他发现我的瞳孔开始有点涣散，说我太爷爷走的时候就这种眼神。医生建议打青霉素，我爸说：“哎，我儿子必须用最好的药，头孢，打上就退烧，不打就高烧，反反复复1个多月，我才肺炎。”拍了片子说我的肺上有阴影。我说怎么不拍拍心里啊？就那么个条件，大多时候就能靠经验、靠直觉。我受过教育，我现在自己生病就是上网学。啊，我们不看病就是我们家的遗传病，我们家也算是2代行医。不过这几年，我爸妈通过短视频这些中老年科研平台，学到了很多新的医学理论，发现对我有诸多误诊。经常喝点酒就会跟我道歉，说儿子会不会埋怨爸爸？我说怎么可能呢，对吧？你们含辛茹苦把我养大。以后就是我养你们。爸，你可要保重好身体呀，咱家的好日子都在后边呢。妈，你也是，我帮你按按。原生家庭，在我的理解就是原谅生我的家庭。这可能只是个时间问题，但是在我内心里还是希望我爸妈有朝一日能跟我道歉，跟我说孩子对不起，毕竟爸妈也是第一次当医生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辛博。谢谢辛博。喜欢辛博这段演出的朋友，千万不要忘记为他投票。3、2、1，请锁票。谢谢辛博。紧张吗？紧张吗？不紧张啊，不紧张。因为这篇稿子我在线下已经演了很长时间了，我觉得它需要有一个好的归宿。我把它演出了一个很好的状态啊，然后也遇到了一个超强的对手，激发了我的潜能，我非常开心。那辛博确实不容易，因为新人演员，然后又在今天最后一位上场，又是强劲的对手。但我觉得今天还是非常稳，他本来 flow 就非常独特嘛，一直。对。辛博那个说话的口气就特别像单田芳的那个感觉，就是那种感觉要讲讲《三国演义》或者什么那个调调，但他讲的内容又很好玩。我俩刚才在这儿候场的时候碰见了，哎，巨逗什么？当时他跟我打招呼，我说嗨，我想叫出他名，但我又想，我说那是他吗？就他，因为我印象当中叫辛博的这个人，他应该是那样的，说话是那感觉的。然后正在我犹豫怎么回答他的时候，他说：“行了，别尬聊了啊。”然后他就奔回走，临走甩我一句：“加油啊！”我加油，我还行吗？刚才那表现，挺好的。我是希望这个赶紧加油，继承家业啊。谢您吉言，我的好日子也在后头呢，是吧？这个问题我可以说2句嘛，就是关于这个台下讲和台上说话不一样。当然。上次其实天真姐提出这个问题啊，我回去思考了一下，是因为我当时想过一个事儿，如果一个文本里边只能有1000个字，你的铺垫越多，你的梗越少。
然后我尽可能的放慢，用关键字让大家去脑补这个铺垫，然后我可以写更多的梗，啊，这是根本原因啊。爱情。